喉咙卡卡、咳嗽、出血，妇人气管惊见3公分长水蛭。中国贵州一位医生近期从一名65岁病患喉咙内发现粘着一只长达3公分的水蛭。根据贵州当地新闻贵阳新闻报道，王姓病患当时感觉有东西在喉咙内，之后竟然不断咳出血来。妇人觉得事情不妙，于是前往贵州省人民医院就医。呼吸与危重症医学科主任医师姚红梅决定透过支气管镜来检查到底气管内是不是卡了什么东西。令人惊讶的是，在姚医师检查王姓女子的气管时，他才发现有只3公分长的水蛭粘在支气管上。主治医生从镜头内看见水蛭在喉咙气管壁上面蠕动，为了避免强行摘除造成2次伤害，医疗团队得换个方法才行。姚医师决定通过冷冻治疗来让水蛭快速降温，进入休眠状态。医生对水蛭喷洒冷冻2氧化碳来降低水蛭体温到摄氏-80度。当水蛭被冷冻后，身上吸住支气管的吸盘就会松开，让医师更容易摘除。整个手术最后只花了大约6分钟。据了解，王姓妇人平常在农场工作，在工作场所里面经常使用生泉水，可能就是这个习惯导致水蛭的卵或幼虫在它喉咙里面孵出来了。多喝水是有益健康，但是记得要选干净的水源来喝啊。